直接说妈妈，我说你们回来了，为什么过来不进来房间跟我妈说你们回到家了？他说我们不知道你在家。我说少来，我每天都在看剧，然后自己觉得什么？大明星的日常太令人羡慕了吧？人家也想要天天在家追剧。话说小 S 最近居然趴下孔刘爱上马东石，只要他演的每部片小 S 都看过，马可爱的很近，果然对人妻很有吸引力。看到老公是生气，就是有时候因为我老公就非要跟我同时间去入眠，就是他会说 baby 睡喽，我说可是我还不困呢，他说。你是把眼睛闭起来，想象自己在黑洞，我讲过嘛？我就说好了，然后就把灯关掉，然后他就是硬要抱我，然后抱15分钟之后我都会装睡，因为他抱我其实我就睡不着，然后等到他说那我睡喽，他转过去，然后就开始这样，然后就想说黑洞为什么有那么奇怪的声音？因为他自己听不见呐，因为我就说 baby 你是不是打呼很大声？他说。是不是打呼的人？打呼，他说打呼。然后有一次我就实在太火大了，而且他那天打的是很离奇的那种，还有是那种，就是很怪。然后我就觉得说此刻，然后不管拿手机，而且还很怕那个有那种暗声音会吵醒他，就完全像僵尸一样，然后就这样录。然后隔天我就说你要不要听一下？他说这什么？我说这是你昨天打呼的声音。他说少来，不可能。你是拍电视还是什么？我说真的是你。然后他昨天就说 ，baby 你知道你也打呼？我说少来，他说我放给你听。他就放给我听，然后就是这样。我说 baby 这是呼吸声，如果你没有录到这个的话，代表你老婆已经死了 ，OK？ 你知道为什么？老公有梦。一提到老公，小 S 的话匣子就被打开了，还忘记人家问题是什么。不过我们绝对不会跟国际巨星计较的啦。